吃便当喽！好棒！从刚刚吃馄饨面，现在吃便当喽！你们都一起吃便当哦！没错，我的便当哎。因为便当都已经订了，就不能浪费，你知道吗？没错，你知道，对啊，食物就是要吃完，好不好？对啊，而且他都已经不小心出车祸，我们不能就是枉费他的那个一番心意，没有我要把它错吃光光。我们还是要把它吃完，好吗？他是真的出车祸了。不要说我们实况组都很会吃，我们是抱着感恩的心情在吃这些东西。我们是抱着真的是不要浪费食物的心情，对啊，搞什么？可是然后就没人要主持，有点胀狂吃这样。没有，我今天主持啊。哎，这一趴呢，我们要玩游戏。对，其实呢，很久大家应该都记得，就是我们抱抱常常在玩游戏，然后都要选择输跟赢。那每次赢呢，其实都会有礼物，只是我们都一直忘记跟球球拿。我真的不知道哎。对，然后球球终于把快要过期的礼物交给我们了。原来是快要过期才想到的对，吗？然后给大家看一下那个。我发现你好像真的有点撑，我跟他讲话是 K 的。这个就是呢，妖怪手表极胖喵的巧克力。哎，你还知道它叫什么名字哦？知道，因为我喜欢妖怪手表。哦。对啊，因为我觉得极胖喵真的是太可爱了。真的。真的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们呢。要等一下利用玩游戏，然后来争夺，看谁可以获得它。因为呢，极胖喵实在太可爱。那我自己本身会这么喜欢它，主要是第一个是因为那个妖怪舞的手表，我才注意到极胖喵。然后后来我就开始有稍微看它前几集的动画，然后看完之后我就对它的手表非常有兴趣，我就决定去买了那只手表。原来是这样。然后买了之后，我就更加觉得我就是极胖喵的主人。你自诩为主人，你已经带路了，你已经带路了。而且我自己在家里玩那个手表的时候，然后我就会唱，他就会哥滴滴嘟，然后我就跟着唱，然后我自己唱完之后我就这样，好像一个智障。他才是你的主人吧？后来你知道，发现我常常在家里做一些很智障的事情，然后因为你们来过我家知道我那落地窗很大嘛，然后就每次都打开，然后那边做很智障的事情，然后我就想说算了，我还是把它拉起来。会有我家吗？会，你知道吗？我都可以到对面家干嘛？我连坐电梯，然后就无聊，电梯还没等，我就回头看，对面在看电视，好清楚。哇！因为那个窗户实在太大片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都可以看到对面在干嘛。落地窗的 view 好，但是就是隐私要稍微注意一下。对你来说，你对着外面在那边，我以前都没有想，我以前真的洗澡走窗帘有拉上吧？那时候没有忘记了。哇靠！我忘记了，就是那时候我就忘记，然后就然后就下次就不能再这样子。我后来在家都把它拉起来了。好吧，可惜。对啊。对啊。什么可惜啊？我怕人家告我邻居觉得可惜。告我是太有人啦。妨碍风化。对啊，是不是？那么反正呢，这个东西很厉害，而且又很好吃。然后呢，听说威力要进来示范给我们看，就是这个到底有多好吃哦。为什么要找你吃？你要吃掉吗？为什么要找你吃？为什么要给他吃？为什么？不要。不行，他要示范给大家。哦，真的吗？我帮你开。你拿接，你开这个啦。我已经开了。你现在是要跟我围辱，我们要围辱的概念。是我走过去会挡到人。哦。挡到谁？挡到你们，帮我走过去。好香哦！它是有口味的吗？草莓吧。波波，你也波一罐。你吃嘛，你吃看嘛。你吃了我没有怎么样。你看那个无障喵的耳朵就剩这样，没有耳朵都不见，耳朵都不见。我要试试看。你先吃啊。我先吃吗？你含在嘴巴之后给露比吃。对，你为什么一直要叫他威力啊？我不小心讲错了。我们两个就互相叫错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跟他有兄弟情，是不是？不要这样啊！我帅多了，你不要这样。你为什么要嘟嘴巴？好吃哦。吃啊！吃，不要含了之后再给我吃。不要啦，自己吃啊！谁要吃你口水啊？你吃个糖果要吸那么多？我咬舌头了呀！你干嘛咬我舌头？你咬舌头关我什么事啊？你在骂我？我还以为你要说你吃到自己的胡须了。怎样？好不好吃？形容一下。非常的普通哎，好妖嘞！你到底会不会做节目效果啦？很好吃啊！玩珠它什么口味？草莓吧，没有。草莓巧克力啊。草莓是草莓巧克力啊。啊，我也觉得是有。草莓香草巧克力。那我再吃第二次看看。你放开！要拿来做游戏的，那是我们的奖励。你不是有吃到吗？啊，你不是有吃到？你知道吗？猪不是一天变成猪的，放假。这好像不是第一天，我只有。不要，这是我们的奖励啊！还有一只啊。我们要2只奖励。那么贪心的。你才贪心呢！要不然你等一下玩游戏，你也一起来玩嘛？
是不是？然后这样公平嘛然后赢了你也有机还是给我们会啊对，输了就不要，赢了还是给我要我们。吃啊。好，我们继续。好，谢谢威我们玩力游戏来当试吃员，然后好不好？呢？干威力拿去丢啦。可是很奇怪的是啊，很奇怪哦，因为刚刚威力啊，他说真的超级还好，我们就没有办法进去下面，因为他一定要说超级好吃，那我们就说真的假的，那我们就真的很想吃，然后才能进去游戏。现在他讲超级普通还好，我们直接请九妹进来好了。你们想看他到底有多普通吗？不会啊。真的是。啊，滚！好啦，我们还是要进行玩游戏啦。哎我们要玩这个游戏呢，就是呢，秋秋啊，他准备了很多有关，因为不晓得大家平常有没有很仔细聆听自己周遭的声音。那呢，他准备了很多生活中的声音，比如说放屁声，比如说无时无刻在放屁，凯哥水屁声，是不是？水屁皇上的水屁声，带水的，是吗？超像。水屁声哦，水屁声这样子吧。我忘记了哎。总之有很多周遭生活的声音，然后也有我们游戏的声音，然后可能也有动漫角色的声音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就要透过声音去听，然后抢答，猜出来这个声音是什么。所以抢答又是用这个了。抢答就是这个，噔噔。哎，就是这样。OK， 吵死了。他自以为很帅。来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进行这个游戏哦。那我放在这好，这样我才能抢答啊。好，来。好，真的是一个聚会的感觉。好的。哎，那呢？那是 Rain 要帮我们付吗？他帮我们出题吗？还是你出？所以总共有几题？8题。哦，那你说我们这边会放声音？所以我们要怎么那个？我们就听声音，然后抢答。哦，好。好 ，Rain 你可以放第一题了。谁啊？你没有评分啊你？他没有看啊！没有看，你还在对他笑啊你？哎呀，是不是啊？好，我们来这是示范题，好好不好？刚刚像那噔噔，好，例如 Sandy 他抢答完了，叮咚就要按，那请 Sandy 答。哎，我答吗？那秋秋就会说好，Sandy 最快。好，那你呢？你说。还没生。很好，冰雹吗？冰雹乓，对，我们还要自己配。自己配音吗？这你要准备啊！你要准备这个叮咚，对了嘛？然后错的就是噔噔。要不然你就直接把那个 Rain 的导播的声音播出来，很多让大家听那个声音啊，让大家听那个声音。你说没有那个音效哦。让大家听那个声音啊。好啊，那下一题，马上直接正式来哦。数一等一下看。你们两个到底谁啊？秋秋看好了。两一起看好，一起看。他们俩一起看就会有，我就担心他们会有意见不一样。相左的时候那我们就选一个。秋。啊，行。威力那个拉萨把几乎控不好住。，Rain 请出第二题。手机铃声。谁的手机铃声？啊，大家的手机铃声都有啊。不同厂牌。这是最一开始应该是异地性的手机铃声。哎，不对哦。噔，哎，我还没有确认答案呢。那你确认一个。这个应该哎不对啊，像 iPhone 它有铃声，这个也可以设定闹钟声啊。不是，他们有那个专属，这个也是专属厂牌的音乐。哦，iPhone Apple。还是 Sony Ericsson。噔，我 iPhone 的时候有这个铃声，所以是 iPhone。好，请 Rain 秀答案。哦。耶！哎呀，我都按我好想要获得不赢你们超级葡萄的巧克力哦。我也想要获得。下一题。Ruby。数据机拨接的声音。好，看答案。开玩笑，这阿仔不能输啊！是不是？哇靠！开玩以前拨笑。接都会是。对啊，我以前用这个玩 BBS 那时候我还啊。没玩电脑啦。那时候你还不知，你还在咬奶嘴吧？对。他那时候在打仗啊。哦哟，这你也不知道。我还没回来啊他那个时候都用那个无线电在讲的，没有数据机，都是无线电。听过啦。好，下面一题。哎，我不知道哎。撇子是。哦，开机声哦。开机对。对不起。对是什么？他把答案讲出来。是开机声刚开始的画面那边。哎。请 Rain 秀答案。哦，这太好猜了，可是反应不够快。而且他刚出来的时候，我们还会犹豫。对，我还想说，他一大声马上。
对不对？你真的很久没开机耶。我很久没开机，有啊，我常开，不知道为什么会说是开机声对。啊，他先讲啊，他哦，真的吗？我说哎，你怎么过来了？哦，好吧。还没提。捷运开门声我。为你们长刀，我还没有讲出来。哎，再说一次，卢比。捷运车厢开门的声音。错我。这个是捷运要关的声音。好，请Ring秀答案。啊靠腰！哎呦，我还很有志气，结果讲错了，气死我！现在杰林领先哦，以前1分而已吧，他杰林3题嘛2分，好，我有那2分而已啊。对，哦，我1分嘛。领先，对，好然后其他人1分。是谁？我刚没看到。超快哎！我看的是卢比耶，我看是 Cindy。好啊，这个让我啊！好，你们要最快的，你们俩都很悬，那就是我了。重来一次，重来一次，怎么重来？就直接1、2、3，然后抢答。那我们俩都我们3个在同时上，你说1、2、3呢？笨蛋不哦！能这样子啊！那算了，这里我回答啊，这里是那个，这里谁不知道？Sky 的那个，对啊，这是盖爱人真太恐怖了，没办法看。啊，怎么办？我跟你讲，你们下次玩这个游戏的时候，你们就是要吹气球，先捏爆，先讲话。我靠！不要，我不要跟你玩你。这个没有灯嘛？你怎么玩呢？现在放一个就好，一个啊，3人抢1个，对，哦，好，再可以对，下面的那个，哇那就放这个吧。是聪明。那这个手小帅哥比较聪明他，就喜欢弄我们啊！你是然后呢，等一下3个人手就打架，等一下每个人就碰上去。你看放在车里上面好。你还是放在楼下帮我加算了，帮我加。放你车上，放你车上。好来，啊，我们哎，还有几题啊，Ring？你刚踢到哦。我觉得这个我一定抢Ring，你输。有听到我说的话吗？哎，他们说各加1分，好像各加1分啊，反正大家都知道那是什么。各加1分有加跟没加一样，你不要被他们误导。分数多一点，我比较开心。还有2题而已啦，好不好？好好。来，好，来下一哎，题。我们有限吗？还是不用？哎，我知道了，我们应该在后面准备好跑过来按吧，好来对不对来来，？我把这个桌子稍微前进一这样会太点。危险了。没有跑过来，我们3个又不会互撞，这样，不要踩到那个。不要踩到干爹的东西就好了。哎，好，小心耳机过下来。好，哎，玩一个游戏还真麻烦哎。而且还是为了超普通巧克力。你可以吗？你可以对，吗？你刚我怕你会撞到。哎咻 ，OK，好，来，下面一题 Ring。你再弄点。没关系。我超脸冲出去。我还想说，你站中间，你怎么开始了？瑞你是故意的，对不对？ Ring 公布答案哦。立功不难，哦，欢乐版，可以那就是他的声音啊，哎呦。啊，我好累啊！我刚刚下一个哎我才跑1次而已。自己都提这样玩。只有2题，我们这样玩一下死哦。我没差啦，运动一下，刚下一题吃饱。你根本不知道吧？然后我怎么不知道？讲到提摩笑声，啊，对哦。对啊，啊，你比较少玩英雄。啊，我已经很久没玩它了。好，没了吧？剩下最后2题了。好，怎么样？现在怎么样？就是所以现在是杰林和 Cindy，就是平手，不是，你们2个比较我在讲什么？耶，各拿一个你们耶！ 2个拿一个，然后 Ruby 没得吃，太好了耶！因为只剩下2个，因为有一个刚刚被威力吃掉了。哦，对嘛，好，被我然后听吃掉说威力要加码，跟我们一起玩，是不哦，是？是哦。威力要跟我们一起玩，是不是？哎，刚刚椅子放屁，你有闻到？听到啊吗？，威力要跟我们一起玩，啊，输的要画脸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啊，又要玩这个哦。太硬了。他要跟我们一起玩，哦，快点啊，你过来啊！你在这里，给你在你最爱的 Cindy 旁边，对对对，卢比，我看问你，大家不要换我。你后推一点呐。哎，你后推你，我们大家在底线中，你在那边真的是。对啊，哎，瑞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他在讲，他在跟我讲话，你要等我 Q 好不好？等我 Q，我笑超有2个人。等我 Q 好不好？瑞，我们也准备好了，预备开始。First， 你快点！那你不见了啦！我跟你讲，Ruby，
个哎呦，我手杀。 First Blood， 对，哎呦，我手杀。 First Blood， 好，请哎，跟我们两个公布答案是什么？公布答案呢？没有说。哎 First Blood，OK， 来，好，再瑞颖准备下一题了哈。等一下，我觉得我很吃亏啊。你哪有吃亏？我们都放正中间，哎，把它压回来，把它压回来。好，好，来。珍妮快点！这个游戏怎么？赖个语音电话，赖个那个语音吧，电话，赖个电话，我要站这边，我站这边。啊，你要在这边是不是？好，来，好，在这里，好，来。哎，好，你是讲这样子。烦呢，我这边3不到0。来，瑞颖可以下一题了。哎，等等等什么啊？等等等好耳熟哦。等下还没，人家还没，我还没有回排第2呢。序位了，好不好好？好好好。等等等是一个讯息跳出来的声音。等等等哎是，MSN 吗？确定答案吗？ MSN 也有这个啊，等等等啊，有等等等，然后还会震动，还看你要不要开启，好，是吗？瑞颖公布答案。啊，错哎，可了。是 MSN 也有等等等，然后看你要不要运动，很有点像，有点像，有有点像，点像哦，所以不是有点像，有点像。好好，那你要把它压回来。好，还有几题啊，瑞颖？哦，怎么这样啊？还有2题，好，来下一题。我先拿。得到手机的音乐， Nokia 手机铃声啊。对，答对，答对吗答？对。哦，啊，怎么都是？你们应该放一些那个啊，大家的声音啊，比如说瑞颖的声音，还有30秒。讲话人声感觉很好笑哎。威力现在没有任何一题哦。我知道，我这里有。现在是谁2分的吗？瑞颖现在是谁反正2只有威力没有答对啊，其他人都答对过了。好， OK 有这种事？对啊。好，来瑞颖，请给我下面一题。公平哦，公平哦，不要抢。怎么都不让我回答一题啊？电脑开机的声音，Windows 开机的声音。好，请公布答案。哎，Ring，还有 Windows 几哦？我 Windows 7吧。没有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啊叉 P，哎，这都还没打完，你在打什么？我还没打完他还没打完。你不是先打一个了吗？没有 Windows 7A，好像不是 XP 耶。不是好， 7，不是请 7，确定答案。奇怪，Windows 几呀？XP 叉 P 的哦，XP 所以是算 XP。我的，对不对？不是啊不，是啊。他说还没确定好。对啊，搞什么啊？来，哎，还有吗？还有好吗？，要不要换位置？瑞颖还有吗？没有了，没有了。公好布现在最公后是布公布谁？分数。最后是谁？我们还是要有一个比赛的机制吧，这要公布谁是最后一名。哎，威力，我一画脸，画脸，画脸画脸一人拿一个东西画脸，耶！耶！威力在被可以啊，可以。哎，秋秋好可怜，他拿自己的化妆品。你拿什么化妆没品？有，那这是结果是哪个 Ring 的那个是哎，威力，我们平常待你不错，对不对？多画一点，好吧？好吧，那我知道用口红。来，给你，这2个哪一个比较深啊？好像差不多我要了。用眉笔，差不多哎。不要跟我说没有带现场。啊这个粉红的，我要用眉笔。好，那卢比你要用什么画？我拿这个好了，眉笔。威力好可怜。威力坐前，有时候画眼线的，好不好？坐到桌子旁。好了，威力看你这么可怜，送你一支麦。谢谢。谁先画？我先吗？还是你们你先我先是不是对？我想想，我想想。我生日不是已经过很久了吗？没有人要帮你庆祝生日，我们在帮你画脸而已啊。对啊这，是处罚哎。对对啊啊，好不好？我想想，威力因为他有胡子，所以其实要画字是很难。范围就变少了。对啊，真的是。范围比较少。不要是染成红色。我头不要，他会卸得很痛苦吧？还是比较好了。对啊，好啦，我们还是有良心的。我先帮你画一下鼻影，哇，这个 highlight 打最高哎。拜托，你要知道。哇，是不是这个最要甜。对称一下。哇，你刚刚很300壮士呀！这个粉红色的啊，是不是？我威力这样子还蛮可爱的。你等于是把整个勾上去的感觉。哎，那是眉毛哎。啊，眉毛染色怎么了吗？
对啊，还好吧，威力。还好。啦，你大不了明天上班就挂一条粉红上来。哎，是不是还不错，还蛮好看的？对啊，再来还有什么虽然说过年已经一段时间，但是有舞龙舞狮的感觉，好吧？我以为你要说年兽哎，好吧，那我再帮你画一个3条线就完成了。好 ，OK， 威力3条线。为什么中间比较短？因为3条线就是要你知道有一点点渐层次。我这是眉笔，我这边就好。我帮你画眼线。你都讲到自己眉笔了，还画我的下眼睑。也是这样。威力，你很多天没睡哦。黑眼圈很重哦。这个眼线要这样子飞起来，这样子哦，这样子就是比较性感一点的感觉。感觉。感觉。你看你的眼神是充满了魅力我花都断掉了。太大力了。哦，哎，啊？不是你刚刚转出来那个好刺哦。是啊。你是要把我开刀是不是？对。我帮你把鼻洞放。鼻洞粉刺。粉刺。哎，其实我们下手超还好的哎。对啊，我们都很含蓄。我们对你太好了吧，威力。对啊。还蛮脱笔的。这样还好，还好啦。超还好的。不错最好了。好了，那最后就是一个画龙点睛。哎，我刚刚进来前，有信誓旦旦觉得说，我应该听过全部的音效。来啦，漩涡鸣人长这样嘛，对不我也对？没想到他们居然这样阻止你。我们是个团体耶 ，OK， 想跟我们拼啊！天哪，为什么我流汗流成这样子标志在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刚刚一直很尝试按到0，你知道吗？好啦，我就帮你画2个漩涡鸣。你就会这样子哦。哎呀 ，OK 啦。好，你们都画完了吗？可以啦，可以。我个人可以接受你们在1轮啊，反正大家擦一擦都一样。我们还要玩1轮啊？我们应该没有时间在1轮。我们没有玩的哎。对啊。对啊。我没有上诉这种东西哎。对啊。我没有打算要继续玩啊。对啊。就这样子啊。哎，我没看过这样子。你看不到，你近视到底多深啊？哇！你近视很深哦。我600多度。哇！你们这是很不留情哎。哎，流行的吧？哎，我的眼镜。你自己戴上去的哦。超还好的吧？对。对啊。哎，我这样看，我觉得自己还蛮帅的。好，可以。好，你也可以走了，可以走，可以走。谢谢威力。哎，镜头上够多了。好了，马上呢，哎，我们等一下有特别来宾了，然后这个特别来宾呢，其实也是我的好朋友，这样子。那呢，我们要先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，好不好？休息20分钟，马上回来。